大家好，我是风友医师杨家贤。假使你甲 COVID-19 确诊的个案，曾经有密切的接触，且心留踮咧厝内自我隔离，等候卫生单位的通知。除非有需要，马上去看医生。若无，请莫离开住所。伫厝内底，请单独一人一房。避免甲大组伙的人接触，甲公家用洗身躯巾。请挂好嘴罩，甲注意手部的卫生。嘛，使用有透布过的漂白水甲酒精来清洁会定去接触的物件。即使你毋是需要踮厝隔离的密切接触者，请爱自我健康监测十四天。若出现以下症状，请联络119卫生局，也是1922。照指示去看医生，也是体检，绝对袂使坐大众运输工具。嘛爱主动说明你可能的接触史，指挥中心关心你。战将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操盘战将。今天大盘上涨了71点，来到了17407点。不用看了啦，这个会过了，准备挑战吧。来，大盘现在来到17407点 ，OK。接下来18000，18000，我讲的，我讲哎，我不要跟你拐弯抹角了，好不好？这边绕来绕去了，18000，然后呢，第三季呢19000，准备攻19000的，我的结论，好，这段过程。这段过程，先看这个，再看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买什么股票会让你大赚？买什么股票会让你赚钱？第三季，我这张字卡啊，上面写的哦是。在哪里？哦，在这边，100到200，200到400。各位，我觉得现在我应该跟你聊，不是这个到这个了，不是这个到这个，应该是这个到这个吧。好大的口气哈！我跟你讲，这不是很大的口气。我要把一个接下来要发生的事情，可预知的未来，我要告诉你，你有机会做到，你有机会做到。你看我节目看多久了？你看我的股票最近怎么飙的？你们大家都知道涨几%，你们都很清楚。难道我在跟你随便青菜公公吗？我在画大饼吗？没有哦，各位，我没有在跟你画大饼哦。我在陈述接下来要即将要发生的事实哦。当然，我用我的股票作为例子嘛，作为依据嘛，我不会空口说白话。我只想告诉你，未来这三个月的时间里面，到或是到今年年底，各位跟紧跟好，我告诉你，大行情要来了。大行情要来了，为什么？老师，你凭什么说大行情要来了？我昨天跟你讲过了，各位，这个我告诉你了，我们台湾的内资看到了美国的这个数据，看到了美国的这个数据哦。我们心中是雀跃不已啊！我们就认为这
这不仅是天上掉下来的礼物，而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我们怎么可能会错过呢？我们不是呆头鹅，我们不是木头人啊，我们大家的脑力激荡过后所得到的结论，各位，这是今天的新闻，这昨天的告诉你北美半导体又出货又创新高了，而且看好到年底，年底哦，还有六个月哦，这是今天的新闻，各位，解封的激励，欧洲跟美国的采购经理人指数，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，没问题的，没问题的。各位，你有没有发觉一件事情？最近台币贬值到28块。最近台币贬值到28块，这代表什么？这代表什么？啊？这代表什么？各位，这也是今天的新闻啊，让你去联想一下哦。美国五月房价飙天价，飙天价，各位，历史高点，增幅创下20多年来最大。你看它这阵子房价涨幅的变化，美国，这是美国，这是美国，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当然，台湾的我们，因为我们要打房嘛，我们有房地合一2.0，七月要实施嘛。所以我们台湾的房地产景气可能不会像美国那个样子，但是美国，哇，你知道这会带动什么产业吗？这会带动什么产业吗？老师，哪一种产业？哪一种产业？啊？哪一种产业？哪一种产业啊？哪一种？老师，哪一种产业啊？啊？这会带动什么产业？啊，这会带动什么产业？各位，昨天有人在笑我，在笑我哦，在笑我了。我只是觉得说，你要批评我没有关系，那你有赚到这一支股票吗？你有赚到的话，你再来讲我嘛，没有关系，我乐意，我非常乐意接受别人的批评跟指教，但是前提是你不能无地放矢啊，你不能没有做到啊，你又没有买，你也没有卖，然后只是看他跌停板，昨天跌停板没送，然后拿出来念。微智。我跟你讲，还有，真的，我跟你讲，我们在背后看到多大的钱，你知道吗？海光涨停板，位置涨停板算什么？还有别的啦，你知道吗？这是美国、欧洲上个月的制造业。你再看到拜登6兆美元的预算案，要升级基建，刚好美国的房价又在涨。哎，美国会想说，哎，奇怪，拜登会讲说我要升级基建，那你房价在飙涨，那房屋的供给会变少啊。接下来因为房价的飙涨，所以又要，我跟你讲，准备抢货了。准备抢货了，不用看了啦。抢货，你听懂我意思吗？哎，不要忘记哦 ，G7 还要投资全球的 G7 包括了谁？包括了加拿大、日本、英国、法国、德国、意大利啊，都要做这件事情啊。哇，我跟你讲，用抢的了，用抢的。所以我告诉大家，各位，
我再讲一次哦，我现在是要跟你聊这个到这边哦，一百万到这边的数字，一千万到这边的数字，我未来要跟你聊这个，我不是跟你聊什么一趴、两趴、五趴的哈、哦，你不要跟我讲说老师，我要做当冲，这阵子当冲冲破三百万，这么多人，十个人听说有六个都在做当冲，我问我的营业员朋友啊，哎啊，他们最近当冲做的如何？明明啊，明明有一档股票啊，你可以赚两倍。明明有一档股票，你可以赚两倍。明明有一档股票，你可以赚两倍，结果你在这段过程中，那冲来冲去，有些人还放空。你知道那个万海的违约交割啊，听说是放空啊，做空单。动北条了，违约交割不付款了。那个违约交割不是做多、哦，还做多怎么会赔？是做空被嘎啊！各位啊，万海的融券还有一万张，一万一千多张哎、欸，万海的融券还有一万一千多张，我们怎么可能假装看不到啦？我们怎么可能视而不见呢？我们一定会好好的利用的，所以望海今天涨停板来到了248。老师，很多人在那边做当冲，我的朋友跟我讲，这一段当冲，结果只赚10%，有人只赚15%，因为只冲啊冲啊，他有时候做多，有时候。他有时候冲掉嘛，没有赚到，有时候开高走低嘛，或者是说什么被洗掉的，结果一大段我们可以赚两倍，我们可以赚227%的，100张可以赚到1720万的，结果有人只赚10%。还有哦，昨天我真的是，叫做大开眼界、啊。我开了我的眼界，我没想到还有人会用这样的比喻法了哦。我昨天就跟你讲了，这是昨天的新闻报纸头版。我看到晚上的财经媒体，我看到那个 YouTube 上的影片，电脑那个 YouTube 啊，你在电脑或 iPad 可以看，或是手机就看到 YouTube 的影片。昨天拍了好多财经影片呢、啊，一面倒。都在跟你看坏航运股，跟你唱衰航运股。我昨天点点，我在我节目我不多说什么，我就在看，因为有些人想听我的讲法，我刻意不谈。我听到了，有人还拿国巨那个前期，他国巨前期卖股票嘛，从1300块跌到200多块，他把国巨拿来跟航运股做个比较。你真是天才啊！你跟着我走，你跟着我走，你才会找到花朵；你跟着别人走，你就找到厕所。昨天太多人都叫你去找厕所。太多人都叫你去找厕所，我看了他们的影片了，我真的不知道该讲什么，真的我不知道该讲什么。航运股有那么差吗？他有跟你深仇大恨吗？各位，这一次股票6月18号给你的航运新霸主。航运新霸主这支股票，涨停板，好了，大家看一下就好了，好不好？看一下就好了，简单交代一下就可以了。哦，我只想跟你讲，各位，你跟紧跟好。
一个口令一个动作，那该多好。如果你没有跟紧，那你就打，你就来拿我的资料嘛。六月十八上个礼拜五我给你，你就来拿我的资料嘛。拿到之后礼拜一六月二十一号各位一开盘开在16:04，你就闭着眼睛买就对了嘛。你就闭着眼睛买就对了嘛。二十二号一开盘直接跳空涨停板一价到底。昨天呢嘣下来。老师要不要卖？老师怎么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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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？我跟他们讲续报。续报。各位 我给你看一下，这是他的周线。这是他周线。好吧，我其他不多说了。你自己去看。当美国的房价在飙涨，当全世界都要投资基础建设，谁会受惠？谁会受惠？啊？谁会受惠？谁会受惠？我礼拜一开这支啊，二十一要开这支，然后昨天呢、啊？昨天航运股一面倒，全部跌停板，几乎。不过啊，很厉害，没有跌停锁住。来，先看这两笔钱，来导播，去看这支股票。涨停板，二十一号公开，二十二号直接跳空涨停板，二十三号拉回来，哇，老师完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不要问我为什么会这样，我只想问大家，各位，你觉得赚钱真的很难吗？你真的还要继续看那些 YouTube 的影片，那边跳梁小丑在那边好像把那个财经节目综艺化的那一种感觉吗？昨天我看到很多人，那个主持人问那个来宾，请问航运股还能买吗？哦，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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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每个来宾都是这样，只有少数一个还两个是打圈是可以买的啊，每个都可以举叉，不能买啊，赶快卖，闭着眼睛卖，闭着眼睛卖，你闭着眼睛卖。快！我有没有让你买到盘下？我有没有让你买到盘下？昨天来找我的，我有没有让你买到盘下？有没有？有无？好笑的是哦，前天我公开这一支，我公开这一支，马上有人说哇，不准啊，不准啊，老师，你每次说什么井喷会很强，不强哦，不强哦，你看哦，二十二号哦，对不对？涨停板嘛，二十三号，先看这段 V 线，来导播 check out 这支股票。涨停板，然后啊，二十三号这样子，又有人在讲话了。老师，你说它是什么？井喷？你以前跟我讲说标题有井喷两个字会很强，标题有井喷两个字会很强，没有啊？啊，你公开完之后，隔天跌下来耶，然后很强，哎，它没有被打到跌停板哎。他没被打到跌停呢，很多的航运股都被打到跌停板呢，包括昨天货柜三雄，他没有跌停板呢。
我就跟你讲说，我以前一直跟你讲说，我说只要标题有井喷两个字，你就来拿嘛，你就来贴嘛，你就来看看我井喷的股票有没有很标嘛。各位，井喷，来，这一支。这一支。2603。2603。庆祝长荣今天拉到涨停板，来，室内电话手机号码对中任两个，这一支井喷，又是井喷。哇，老师，你的股票如果有井喷，真的都很强哎，真的，这个也是井喷啊。认得92%。涨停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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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涨停板的正德，井喷新黑马的正德，92%。各位，这一支股票，你们一定很熟，因为它是第一名，井喷第一名，井喷，阳明，阳明啊。来，又来了。这一次哦，如果你没有来拿这支哦，哦，我只能说假拍谁哦，各位啊，注意哦，注意哦，注意哦，你可以等我开，隔天再帮我抬轿，可以。你今天不要来拿也没有关系，等我公开你再帮我抬轿 ，OK。那今天来拿的，我们会谢谢你，跟在我身边的也会谢谢你。等我公开的涨停板的时候，你隔天再帮我去抬轿，我们真的会感谢你，真的。啊，如果你不想帮我们抬轿的话，第一天，今天这个时间，24号的第一天，你就来拿我的资料，你就来拿这支股票。各位，惊啊，死人！大户还有航运赢家都要买这一支，都要买，它叫做大户的井喷。标股，各位又有井喷了，用喷的。这阵子前天公开的星星井喷，井喷也是用喷的。各位，今天涨停板哦，接下来轮到这支喽，轮到这支喽。广告中的电话对中任两个号码，只要你对中任两个号码，不管是那电话手机号码哦，我侧标写得很清楚，2603嘛，长荣嘛，对中任两个，这一支股票送给你，进广告。全民防疫大作战，共体时间，共度难关。888帮助您度过最黑暗的时刻，作战专线02-8512-5858，8512-5858。Live 直播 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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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ive 直播，来复来复直播，立即上线。亚太国际证券投顾官网服务欢迎莅临，请搜索关键字亚太国际投顾，
顶尖团队，顶级享受，软体下载，专业研究。亚太国际证券投顾02-8512-5858。全新的操盘策略，全新的尊荣服务，创意理财尽在亚太国际投顾02-8512-5858。网路影音平台 YouTube， 能上网就能看，而且免费。改变收视习惯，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。操盘战将，我没有时间跟你聊台华投控啊。今天涨停板，这一支也拉了涨停板，哎，这一支也拉涨停，没时间啊，没时间了。我要跟各位聊这一支大户的井喷标股，各位井喷最早的井喷，立台，立台今天又拉涨停板哦。立台今天要拉涨停板哦，哦，井喷啊，立台，后来轮到阳明也是井喷，273%，这阵子井喷的正德92%，每天涨停板，前两天公开的星星，今天再度涨停板，接下来轮到他了，轮到他了，各位再看这句话，再看这句话哦。2603对中任两个，这支股票送给你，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